婚礼现场，婆婆在所有亲戚面前突然向老公下跪，然后痛哭流涕道：大宝啊，我养了你20多年，可今天你就要被另一个女人抢走了。听到婆婆的话，我有些不敢置信，反应过来后转头就要走。老公见状，将我拉到一旁，开口道：我妈独自给我抚养，大不容易，现在她年纪大了，犯糊涂了，你别跟她一样的。当时我天真的以为婆婆只是太想自己儿子了，可让我没想到的是，从此我算是彻底遭了殃。刚睡醒准备去洗漱，却撞到偷偷摸摸的婆婆。很显然，我意外的出现把她吓了一跳，敞开的化妆包打翻，一支口红还被婆婆紧紧攥在手心。见我目光如炬，她才试探性的开口：小琴啊，你这个写满洋文字母的东西是什么呀？我都没见过。没有当场拆穿她的窘态，我只是淡淡道：妈，一支口红而已，你要是实在喜欢的话，我买一支送您。婆婆立马换上一张笑脸，姑娘就是比儿子贴心。第二天一早，老公打开手机购物软件，问道：妈，小琴说你看上一支500块的口红，什么色号来着？什么？那支口红要500块？婆婆急忙拍掉老公的付款手机，面露不悦。儿啊，过日子要勤俭节约，妈当年上午生了你，下午就下地干活了，这才省吃俭用供你念的大学，都像你们这样花钱大手大脚，以后可怎么行？说这话时，婆婆还不忘用余光观察我的反应，老公也没想到，给婆婆买个东西还要再听一遍她的陈芝麻烂谷子的往事，不耐烦的嘀咕起来：妈，是小琴一大早给我转钱，嘱咐我别忘了，给你买口红的，我一个大男人哪懂这些？也不知道是不是哪句话说到老人家的心坎上了，婆婆态度瞬间180度大转弯，赶忙把拍掉的手机捡起来，重新塞回老公手里。哎呀，该省省该花花，人家小琴的一片心意，你也不早说，你这孩子，你别说，婆婆这情绪收放，我还真是自叹不如。晚上老公对我说，老婆我们要孩子吧？好啊，我正。门被突然推开，孩子的事不着急，妈，是婆婆。高亮也被吓得不轻，埋怨道：妈，你怎么不敲门？婆婆却满脸不在意，反而直接坐到我和老公中间。你们刚才说打算要孩子了，我脑中警铃大作，难道刚才婆婆一直趴在门口听墙角？老公却根本不在乎这茬，自顾自地回答着婆婆的追问。是啊，小琴年纪也不小了，早点生，对孩子和大人都好。婆婆中眉，姨妈的意思，你工作刚调回来，再稳定稳定情况，过几年要也不迟。老公面露蓝色，小琴年龄不小了，迟早。每当老公说完，婆婆声音一哽，摸起泪来。你这孩子常见在外地，如今好不容易回来，也不说多陪陪妈，公婆离婚，从小是婆婆将老公拉着大，老公之前一直在外地上班，对家里确实属于照顾，眼见婆婆这副样子，立刻心软了。好了吗？要孩子的事，我和小琴再商量商量。听到老公松口，婆婆才一步三回头，恋恋不舍地离开卧室，离开前还不忘望我一眼。小琴啊，以后别穿那么短的睡裙了，不成体统。他们母子情深我理解，但婆婆先是翻我东西，又不许我要孩子，现在连我穿什么睡衣都要管，这才刚结婚就这么多事，以后还不知道会生出多少是非。我开门见山，说出了自己的不满。老公，你妈刚才明显是在卧室外偷听咱俩谈话了，你不觉得她这样很过分吗？老公也不知道从哪来的无名之火，居然冲我吼起来，什么偷听？你说话怎么这么难听？你还喊什么？我说错了吗？他不在外面偷听，怎么会在我们说到要小孩的时候，突然推门进来？见我情绪激动，老公瞄了一眼门口方向，服了软。大晚上的咱俩别吵到妈，算我错了行不行？老婆快睡吧。对了，明天记得给我转钱，这个月房大概还了。我答。卧室灯关了，枕边响起轻微的呼噜声，我不甘心地踹他一脚，翻过了身。就在我迷迷糊糊将要睡着时，听到卧室门外有脚步离去的声音，我一个机灵，睡着了。难道刚才婆婆并没走，还一直在门外偷听？经过这几天的事，我实在感觉同婆婆共处一个屋檐压抑不已，索性白天约了闺蜜去逛街。听到我的遭遇，闺蜜以过来人的视角劝我好半天，什么婆婆都会吃点喜欢，不服的醋分开住就好了，刚结婚要忍耐，以不变应万变，别上婆婆的圈套，小心她借此挑拨夫妻感情之类的。我想也是，过段时间婆婆就会乡下住了，何必因为这些事情发酵，影响自己呢？这么一合计，我决定暂时忍耐。晚上回到家，整个客厅漆黑一片，我心里只犯嘀咕，难道婆婆也出去了？这人生地不熟的，不比她的老家，别再给老太太走丢了。于是我赶紧拨通婆婆的电话，直到有声音从我的卧室里传出来，我难以置信地推开卧室门，入眼的场景让我原地石化。婆婆穿着我的睡衣，躺在我和老公的婚床上，旁边的手机还在叮叮当当的响，刺耳的来电铃声像突突在我身上的冲锋枪，一瞬间所有理智都化为齑粉，我难以抑制的嚎叫起来，直到脑袋快缺氧了才停下。婆婆被我吓得不轻，连滚带爬跌下了床，老公在厨房100米冲刺跑到我身边，怎么了？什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要智斗，关键时刻，脑海中想起闺蜜分别时的嘱咐，对，在不能给敌人致命一击时，要尽力忍耐。我霎时收敛愤怒，眼中细泪，钻进老公怀里。老公刚才逛街，看到李坤和小三逛街被抓了，把人家吓到了。李坤是楼下的一个邻居，仗着父母做生意，有点小钱，整天不学好，结婚之后经常管不住自己。老公见我这梨花带雨的模样，忍不住安抚我，当是什么事？乖，不怕不怕。可是他这次出轨的是一个50多岁的阿姨，
都能当他妈了。你说现在的人都怎么了？那么大年纪了，跑去破坏人家家庭，图什么？我一边躲在老公怀里，一边趁机观察婆婆的反应。果然，婆婆，我一拖脸色僵硬，眼睛慌乱的看向别处。她这表情，要说心里没有什么小九九，打死我都不信。我趁热打铁，追问到老公，你以后不会出鬼老阿姨吧？你说什么傻话呢？我怎么可能会变心？在老公这里得到肯定答案后，我开始了自己的第一次反击。晚上，我把主卧里的床单被罩和那件被婆婆穿过的睡衣全都打包好，放进了婆婆的错误。当然，还有我和老公的双方被孕体检报告。一再告诉他，他的那些小动作，我不是看不出来，但我选择给他一次机会。还有，生育与否，什么时候生，都是我们自己的事情，他无权干涉。如果他能适可而止，我就当之前的事情都没发生过。说来也怪，接下来的1个月，婆婆倒是安分许多。就在我差点以为按照约定，下周可以送婆婆回老家时，她却悄无声息憋了个大招。这天一大早，老公就激动地将我搂起来转了3圈，像打了鸡血。老婆，谢谢你，这个惊喜我好喜欢。我顾不上脑袋里的天旋地转，忙不得问什么惊喜，我怎么听不懂你说话？老公小心翼翼地把我放在地上，拿出一张笔抄单，轻弹一下我的额头，调皮，还和我打哑谜。你是不是有了？不可能！一个不好的念头迅速在脑海中闪过，你在哪里拿到？老公一脸懵，客厅桌子上啊，难道不是你的？这时，不知道从哪里出来的婆婆一脸娇羞，摸着自己浑粗的腰身，是我的，我有了。没等我和老公震惊的嘴巴合上，婆婆已经开口说道，儿子，你不是一直想要孩子吗？妈肚子里怀的，可是你的亲弟弟是你们高家的血脉。说吧，婆婆目光投向我的方向，几乎是以命令的口吻要求道。对啦，妈是高龄孕妇，离不开人，你让儿媳妇辞职照顾妈好不好？不然妈总觉得不安心。婆婆的话成功引起了我的生理性不适，一股酸水从肠胃直通天灵盖。小琴，你不想照顾妈就直说，肚子里没货也不能硬装。我昨天还在纸篓里看见你刚用过的卫生棉呢，想必婆婆一直都有在暗中监视着我的一举一动。我努力维持着脸上一点体面，回绝道，妈，房子是用我和高亮的公积金贷款的，而且高亮的工资不足以覆盖每月房贷，如果我辞了工作，我们就需要调整还款计划，或者另外提供担保了。听到我的话，婆婆往地上一躺，冲着老公拍腿哭喊，你乡下隔壁张大娘连饭都吃不饱，还不是拉着大的招娣、探的、刘的和飞龙4个娃娃，你是我生的，你有多老实，我能不知道吗？别是结了婚，学人自私自立起来，连你妈和你亲弟弟也不要了，这话里话外都是在指3把怀，点我呢，我惹不起，总能躲得起吧？连夜带着铺盖卷，单到单位宿舍，躲开婆婆的邪运动，以令儿媳攻击计划，老公只能先安放。我扶好婆婆，再来做我的思想工作，来来回回也就那么几句话，什么那是我妈，肚子里的是我弟弟，我能怎么办？妈都是为我们好，我们做子女的要孝顺，要体谅。一开始我还愤愤不平，冷静下来之后，却没有来生出一丝庆幸。刚结婚就发生了这么多离谱的事情，也许正是上天给我机会，看清自己家的这个男人究竟有没有撑起一个家的能力呢？很快，我收到了老公的短信，妈的事情我处理妥善了，媳妇，你什么时候搬回来住？我长吁一口气，庆幸自己没看错人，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乐极生悲。第2天，我才知道，我拿老公所谓的处理妥善，就是给婆婆办理了住院。看着手机上提示的刷卡通知，我感觉心在滴血，但眼下这情形，滴血总比气的吐血强，起码眼不见心不烦，就当花钱买清净。可惜，我终究还是严重低估了婆婆在行为艺术这方面的造诣。这天下午，我接到老公电话，婆婆在医院袭警了。医院袭警，我请了假火急火燎往现场赶。我赶到的时候，婆婆已经被带走了。老公见瞒不住，才不甘不愿将真相缓缓说出来。原来你婆婆现在的身体状况，别说生，这要是拖到足院，大人都有生命危险。怀孕第1天，医生就已经将其中厉害说得非常明白了。老公非但没做通婆婆的思想工作，还在婆婆的怂恿下强行安排她住院保胎，结果就是白白花帅对住院费，最后医生还是建议做手术流掉，婆婆不干了。眼瞅着花出去那么多钱，结果还是要流掉她的肚子，要求医院3倍推还之前的住院费。僵持之下，医院选择报警。推荐中，婆婆不知道哪里来的力气，把人家劝警民警的胳膊抓出好几道血印，当场带去里面喝茶。我冷笑2声，觉得医院这事干得漂亮，也该让婆婆尝尝教训。结果那个受伤帽子叔叔心善，见婆婆这个身体状况，选择了谅解，当天晚上就给她送回来。人家前脚刚走，婆婆就满脸愤恨的咒骂起来，我现在不好好的吗？说什么高龄成妇有危险，就是想骗我花钱，都怨你。婆婆忽然出现，你不愿意，一个黑心的臭娘们，你良心被狗吃了，我从没见过如此厚颜无耻的人。妈，您这是什么逻辑？您花的住院费里面也有我的工资啊，再说我不工作怎么还房贷呀？听我提起房子，婆婆瞬间得意起来。实话告诉你吧，房产正常是我和我儿子的名字。婆婆后面说了什么，我根本没听见，只听到了那句房产正常是婆婆和高亮的名字。我机械的扭头，正好对你说了，我说了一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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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和高亮相识相知10年了，除非听他亲口承认，否则我绝不信他会这么对我。晚上，高亮开始跪在床上不停地劝我，妈在孕期，情绪激动，才会口不择言。你没当过生母亲，肯定理解不了老人家的辛苦。你不是考了营养师和护工证户吗？正好伺候妈坐月子，不然我一个男的哪懂这些啊？老婆，我答应你，
等妈这边出了月子，我一定让你生，反正一个也是带，两个也是带，你带两个孩子，咱们孩子还能有个玩伴，真的理解不了，他37度的嘴是怎么吐出零下37度的寒冰利润的。我收敛所有情绪，直接问，所以你告一句实话，房产正常，到底是谁的名字？老公的脸色陡然转阴，小秦，我从来没学过，你居然是这么物质的人，你还在纠结房产证上是谁的名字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我停止争辩，多说无益。就在这一晚，我收回对高亮的期待，也收回对婆婆的宽松，默默在心里给这段婚姻判了死刑。我要保护自己全身而退，也要让他们受到应有的惩罚。接下来这段日子，我努力装出顺从的样子，同意了照顾婆婆孕期的需求，谎称自己已经辞职，其实我只是向公司申请了线上办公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让他们娘俩以为我没了后路，被他们完全拿捏，他们才会放松警惕，完全露出狐狸尾巴。果然，自从我居家后，婆婆就以各种方式找茬，比如今天，她故意吐出一粒粒汁核，扶着浑圆的肚子，不满道，每天吃些个没味道的饭菜。小秦，你该不会趁着高亮不在家，偷偷虐待我吧？她一边说话，眼睛还不忘往天花板角落里瞟，怎么着，演戏演上瘾了吗？偷偷装个摄像头，再见。天花板后面，以为我不知道，深吸一口气，我依旧标准是微笑。妈，你怎么会这么想呢？你想吃什么？我带您出去吃，下馆子去，总会点到爱吃的。我和高亮还完贷款之后，每月的生活费捉襟见肘，婆婆是知道的，可即使这样，婆婆依旧每天要吃3种不同样式进口的水果。对了，我这身上的衣服也该买新的了。买，我回答的干脆利落，主打一个有求必应，这下换婆婆障碍和尚摸不着头脑了，因为往常我都会向婆婆劝说，一大堆家里花销不够，尽量解释、节约之类的说辞，然后婆婆趁机向我老公告状。听我老公因此和我大动干戈，甚至动手打我的声音，他在角落里别提我多开心。事后老公后悔自己太冲动，会买些9块9包邮的小礼物来哄我认错。每当这时候，婆婆就会冲出来火上添油，谁家女人过日子不吃几个比豆？我那时候怀着你被你爸打，现在不照样好好的？而我通通选择忍耐，只因我要给自己铺好全身而退的后路，然后再告诉婆婆和老公，花儿为什么这样红。我刻意将吃饭的地址选到了老公上班的地方附近，果然，天助我也，刚点完，就碰到老公和他的同事们一起来这里吃午餐。高亮看到我们，捂脸想溜，我偏不如他愿，我用力招手，动作显眼，老公，这里。他只能硬着头皮过来，目光落在婆婆的肚子后，想触碰到瘟疫一般，瞬间弹回。原来他也知道，婆婆这个大肚子，见不得人嘛。高亮语气不悦，你们怎么来了？老公，我带妈来这里吃饭呀，你看我给妈买了好多孕妇装，哦，对了，还买了好多婴儿服，这样弟弟出生后就不怕手忙脚乱，没衣服穿了。我扑闪着单纯的卡姿兰大眼睛，将理由娓娓道来。果然，他的同事由一开始的震惊，到忍不住当面窃窃私语，高亮今年有31岁了吧，他妈60多了，给他生弟弟，真够拼的。现在不是放胎3胎了吗？生育自由，就是不知道他妈妈是干什么工作的，有没有退休金，不然就咱们这月3000的工资，我怎么听高粱说他媳妇一个月正好几万呢，人家应该不差这点钱吧？很好，终于有人说到重点了，我赶忙委屈的看向高粱，老公，之前妈这边需要我贴身照顾，我听你的责任工作，刚才给妈买水果和衣服，已经把你信用卡仅剩的2000额度也投资了，这顿饭恐怕给你付钱了。3言2语成功将高粱打肿脸充胖子的谎言拆穿，如果不是假装辞职，我怎么能有机会知道高粱之前的温柔体贴，只不过是为了骗我和他一起还房贷呢？所以我谎称辞职之后没了利用价值，他才会肆无忌惮，原形毕露。现在同事面前不差钱的形象立刻就要崩塌。高粱脸色苍白，气急败坏的质问道，花花花，我一个月挣了钱，你们花完了，还把信用卡刷爆，边说边下意识的就扬起了手，要往我脸上招呼，谁让他最近打我打顺手了呢？我回头会教育他的，这么多人在场，你不能动手打他的，只有我清楚。婆婆看似在替我求饶，实则是想要将胡乱挥霍的帽子给我扣死，而我又怎么会轻易让高亮熄火？毕竟我等这一天等很久了。我仰起脸，故意露出脖子上的掐痕，当然为了让它显得明显一点，我今天早上花了1个小时画特效妆。我大声冲高亮叫喊，你打呀，你打，你有本事打死我好了，反正你再加一不顺心，就对我拳打脚踢，也不是头一回了。果然在我的高声呼喊下，看热闹的人越来越多，我继续吆喝，当初是你说的想尽快要孩子，结果你妈怀孕了，你就不准我生了，让我辞职在家照顾你妈生产，你妈每天都要吃各种进口水果，一顿饭食材1汤不带重样，你说我不工作这些花销从哪里来？这段时间高亮忙着加班，从未流行过婆婆的饮食起居，听我这么说，她猛地转身朝婆婆问道，她说的都是真的？婆婆眼里闪过一丝慌乱，随后避重就轻，做事拉我的胳膊，好啦，小秦，你别在这影响高亮工作，自己家的私事咱们关上门自己处理，我就要在这说，大家伙给评评理。我今天刻意穿了宽松的衣服，把2只胳膊高呼道，见过吃软饭的，没见过软饭硬吃的，真不是个东西。听说过婆婆伺候媳妇坐月子的，这媳妇伺候婆婆坐月子还是头一回见，真是倒反天罡了。话说，怎么没人关心这肚子里孩子他爹是谁啊？听到人群中此起彼伏的议论声，他们母子2人才回过门来。高亮面部扭曲，咬牙切齿，李琴，你故意的。我冷笑一声，用仅有我们2人能听到的声音低吟道，别急呀，这才刚刚开始，好戏还在后头。
留下慌乱的两人接受吃瓜群众的口诛笔伐，我大步流星的离开，来到早已做过的。高呼道，见过吃软饭的，没见过软饭硬吃的，真不是个东西。听说过婆婆伺候媳妇坐月子的，这儿媳妇伺候婆婆坐月子还是头一回见，真是到反天罡了。话说，怎么没人关心这肚子里孩子他爹是谁啊？听到人群中此起彼伏的议论声，他们母子二人才回过门来。高亮面部扭曲，咬牙切齿，李琴，你故意的。我冷笑一声，用仅有我们两人能听到的声音低吟道，别急呀，这才刚刚开始，好戏还在后头。留下慌乱的两人接受吃瓜群众的口诛笔伐，我大步流星的离开，来到早已做过的。我继续线上办公，看着银行卡里与日俱增的存款，无比惬意安心。晚上电话响起，是高亮打来的。李琴，你之所以做这么多，不就是介意妈阻止咱们生孩子的事情吗？你现在赶紧回来，给妈认个错。这事就算翻篇了，妈已经同意，咱们俩要孩子了。我无语，真不知道是谁给他的自信，合着能给他生孩子，是什么无上殊荣？千万别，你守着你妈肚子里的那个就够了。你也知道妈的肚子现在月份大了，她的胎一直都是你在照料的，现在你躲起来了，什么意思？有你这样伺候人的，什么意思？后面的孩子。我赌的爸，怀孕的妈，阳台里的弟弟，破碎的家，高亮，你觉得你现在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叫嚣？隔着屏幕，我都能想象对面男人咬牙切齿的表情，真是大宽人心。显然对方没死心，使出杀手锏。你别忘了，你现在没有工作，还背着贷款，你撑不了多久啊！你不说我都差点忘了，你和你妈的房子和我有什么关系呢？说到这里，电话那头传来得意的笑声，和你有什么关系？李琴，你别忘了，房本上虽然没有你名字，但共同贷款人有你一份，看吧。拿房子捆锁，好啊，那我们法庭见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我就被闺蜜的电话吵醒。哎呀，袁奶奶，你怎么还睡着呢？你知道不知道，你老公和他妈开了直播，在网上讨伐你呢？我赶紧打开直播，果然第一个推送的就是张良的直播间。婆婆眼眶发红，张良面色憔悴，两人一起声泪俱下的控诉着我的种种恶行，什么在家虐待她，让她吃烂水果，把她送到医院强行打开，诸如此类的。直播间不明真相的吃瓜群众，有在骂我的，还有同情母子俩不停刷礼物的。张良看着一波又一波的礼物，眼底放光，更加卖力的编造自己的惨状。谢谢哥哥姐姐们的礼物，我老婆跑了，工作也没了，要不是你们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活下去。是你们让我知道人间自有真情在。他这一番卖惨果然很有用，直播间的礼物刷得更频繁了。婆婆见状也来劲了，世上还是好人多，我肚子里的孩子也有，你民分离，以后你们就是这孩子的再生父母。我看着直播间里的盛况，我冷冷敲出一句，你们这么颠倒黑白，是怕没有反转的一天吗？果然，我的发言很快被好心人看到，那人想必是个计算机高手，我的相关信息很快被挖出来，挂在那里。大家快到我主页看，我扒到了他老婆的个人信息。对了，还有高亮任职的那家公司，无良公司，没有人性，此推受害人，大家都避雷一下。后面还艾特了那家公司，看到好心人的仗义帮助，高亮脸色一变，想要转移话题，可屏幕上所有人都在讨论，是那家公司，根本没人接他的话茬。很快就有人出来说话了，我就在这家公司人事部上班，没听说最近有此退员工的事发生了。我也在这家公司上班，这男的我好像见过，是不是上次他媳妇大闹饭店那个？好像这男的家暴来着。把媳妇打的身上没有一片好地方，对，家人们，你们别背着男的骗了，我就在那家饭店上班，我有那天的视频，家人们，一步我主页，看家暴男完整视频。高亮本想用制造舆论逼我现身，却没想到抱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，这下他算是求贼的锤，公司如他所愿，把他辞退了，工作虽然没了，但银行可不管你有没有收入，每月的房贷是要雷打不动还的，以前我都会在扣房贷的前一天，将钱足额打给他，而他的工资，他还要把他给我。我还要把他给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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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还要把他给他。除去加油、抽烟和社交，根本剩不下多少。婆婆的胃口早就被我养刁了，高亮又不会做饭，只能每顿多叫几个外卖。就这老太婆还嫌不好吃，挑三拣四，高亮终于撑不下去了，给我打来电话求和。这次他的语气再也没有了傲气，多了几分恳求。老婆，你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看到我和妈落到如今这个地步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妈肚子里的孩子也是你的弟弟呀，你现在没有工作，回来家里好歹还有你一口热饭吃，何必硬撑了以后我置气呢？我承认我脾气最近有点暴躁，可我也不是天天动手啊。隔三差五的，你就不能包容一下吗？我笑了，笑自己遇人不淑，更笑自己居然想过小惩大戒，就这么算了，放过他们。我讥讽道，高亮，你有空操心我有没有热饭吃，还不如操心一下你弟弟的身世，你打什么算盘？我心里面清，你妈给你找的这个后爸，他的算盘，你怕是还不知道吧？婆婆被我猛然抽到痛点，狂霸起来，一个小狼蹄子，满嘴胡说八道什么？你过来，看我不撕烂你的嘴，我就说不要求他，你非要自取其辱，说吧。这日子没法过了，电话被我摁断，实在没兴趣听他们狗咬狗。很快到了庭审，我将高亮家暴我的视频
照片、体检报告全部提交，离婚进行的比想象中顺利，剩下的就是拿回本属于我的财产了。高粱自作聪明，将签合同的时间提前在领证时间之前，以为可以白白拿我的几十万换一个他们家的房子，还要我当牛做马，同他一起还贷。这事实上哪有这么便宜的事？我是答应了和他一起还房贷，可是我早已经将公积金办理了停缴。反正房本上没有我的名字，我也不稀罕这房子的所有权，哪怕把房子拿出去拍卖我都没意见，但首付款里有20万是我的，写在结婚之前转账，转账时备注的房子首付款。庭审现场，前夫眼圈浮肿，胡子拉碴，俨然一副斗败的公鸡模样，反倒是前婆婆不依不饶，抓住一切机会，口吐芬芳，你这个黑心的贱人，自私自利，活该我儿子房本不加你名字，妈只有一个，女人随时可以换，你就是比不上我在我儿子心目中的地位，你极度的发疯，我儿子也是站在我这边，呸！带领我官司的律师无奈的摇摇头，拍拍我这边。我现在总算明白你为什么不惜伤害自己也要离婚了，我耸耸肩算是我识人不清的代价吧，好在有您的帮助，我脱离苦海了。前婆婆还在不停的叫骂，丝毫没有发现自己的身体被她的激情怒骂搞出了突发状况，直到人群中有人善意提醒，那个友情提醒一下，羊水破了，我要生了，我要生了，现场一片慌乱，有呼喊声、尖叫声，还有救护车赶来的声音。高亮的电话此时却响得不停，他烦躁的按掉，结果对方又换了手机号打进来，喂，没钱没钱说了多少次了，要不你们拿我的命去抵达，现在知道疼了，当初医生怎么劝你的，是你自己非要生，怨得了谁，疼就忍着。看了眼前的景象，我内心毫无波澜，原本我是打算直接离婚，不再追究首付款的钱的，毕竟夫妻一场，就当是做慈善了，可我万万没想到，高亮下手居然那么狠。昨天晚上我在小区角落被10几个混混拦住，就在他们想要动手的时候，被我的律师碰到救下我，那几个混混在律师的强行普发恐吓下招了个一干二净。原来高亮给他们钱让他们找到我，然后拍下视频发给他，他准备用视频威胁我，我停止起诉离婚，继续回家去伺候他和他妈，如果我不同意，就把我的视频发到网上，让我名声尽毁。如果不是我恰好和律师约好核对资料，恐怕我此刻正在遭受那个禽兽的威胁和侮辱呢。既然如此，我又何必手下留情？看着高亮和他妈坐着救护车离去，我缓缓拨出一串号码，那是我托人找到的前公公的联系方式。听高亮讲，他爸年轻的时候游手好闲，特别爱喝酒，喝多了就打他妈，后来他妈忍受不了，在好心人的心里帮助下才带着他偷偷跑出来。从婆婆怀孕的第一天，我就开始留意她在和哪些陌生男人接触了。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经过1周的调查，我发现当年的那个帮婆婆偷偷跑出来的好心人，正是婆婆老家隔壁老王。老王家里穷，媳妇跟人跑了之后就在梅须县，当年他带着婆婆偷跑后，两人竟逃到了同一个地方，又做了邻居。后来我和高粱结婚之后，老王也紧跟着来到了这里，不仅在这座城市里租了房子，还恰巧和我们同一个小区。这世上哪有这么凑巧的事？前段时间我一直暗中观察婆婆的动向，果然她私底下一直和老王暗通款曲。据我所知，当初婆婆是偷偷逃跑的，并没有办理离婚登记，那也就是说她和那个家暴她的老公还属于夫妻关系。我装作工作人员的口吻，着急的通知那个素未谋面的前公公，为您老婆在医院生产，手术需要您签字。对，302病房，想象一下，一个没有收入的赌徒，忽然知道自己的老婆儿子在市区买了房子，老婆还伙同隔壁老王给他戴了帽子，那他会怎样？恶人自有恶人磨，高粱，往后的每一天，你都会更深刻的知道花儿为什么这样红，好赌的爸，怀孕的妈，同母异父的弟弟，破碎的家，隔壁老王浑水摸虾，这一切都是你的旧优子区。全文完。